看到了吧，明把管线隐藏起来，现在却大动作的把它给秀出来，还包括屋主收藏了很多的老件啊、桌啊、椅啊、铁柜啊，让整个空间都非常的到位。龙哥，所以把管线露出来就是漏风吗？嗯，那我今天也准备了这个。哇，这个，哇，还有，这个是我的，这样我们就很有漏风吧。你哆啦 A 梦。虽然只有夫妻俩，但仍然很享受在家烹调的乐趣，所以设计师还是为他们规划了一个机能完整的厨房，并且特别设置了一个早餐吧台。早晨两人可以在这边一同喝咖啡、用早餐，悠闲地开始每一天。厨房部分我们有希望说可以在餐厅活动的时候啊，可以跟厨房有一个互动，所以我们把这个厨房的出入口打成比较大的一个空间，然后做一个大的拉门，那它打开了之后可以跟餐厅有一个比较好的互动关系。事实上，当初在讨论厨房的设计时，屋主曾经考虑过要让厨房采取开放式的做法，但是基于风水及美观的问题，最后在设计师的建议下采用了半开放式的方式，使厨房与餐厅有良好的互动位置。此外，考量到台湾的饮食习惯，有时难免会有油烟，如果铺设木地板，在清洁及保养上要耗费较多的精力，所以厨房铺设仿木皮砖。为了挑选跟主卧室一样纹理的仿木皮地砖，屋主东东特地花了一个下午跟着设计师到工厂挑选，为的就是要让家中的每一个角落都能贴近所爱且到位。而厨房外的电源开关则是特地上网找到来自意大利和英国的铁质复古开关，与家中裸露的管线结合，让屋主与设计师都很满意。男女主人的卧室仍是维持了一种随性而简约的 lock style， 唯一不同的是地面采用了自然涂装的木地板。这个房间的主卧木地板的时候啊，因为要搭配到这个厨房的木板瓷砖，所以我们找了蛮多材质的。可是因为屋主要求他是希望能够一个比较自然的风格呈现，所以我们最后找到一个自然涂装的一个木地板。那这个木地板跟传统的这个木地板有什么差别呢？我们可以看一下传统的木地板啊，因为它们涂装的部分要漆会比较厚，所以我们在摸的时候其实它是光滑，比较光滑面，其实你摸不到它的木头的一个真正的质感，摸不到它的毛细孔。那自然涂装它的那个涂装方式，它是用天然的蜡或是用一些那个环保材质下去涂装，所以你摸起来它的那个漆可以保护到木板，可是你摸起来又是一个天然的一个木材的质感呈现出来。为了要让自己喜爱的 loft 风格居家能够呈现得恰到好处，屋里的每一处都是屋主与设计师经过不断的讨论规划所完成的。跟屋主在沟通的过程中其实还蛮紧密的，我们几乎每天上午或下午都在通电话，那晚上还有在 email 在继续在进行中。然后假日的时候，因为他们其实在收很多老件的过程当中，有些都已经收到他们家里面去了，所以我在设计的过程当中其实也跑他们家蛮多次，就是在看这些旧家具啊，然后怎么去摆放，然后它的样子是什么样子，大概有做了这些比较沟通的方式，其实还蛮紧密的在配合的。认真的屋主阿德跟东东认为，装潢是一辈子的事情，就算再忙也要勤做功课，所以他们搜集了很多资料，只要遇到不懂
或有疑虑的，就跟设计师讨论。是那个主砖房，是那个设计师的家。哦，对，对，因为外面有那块。对，因为后来发现其实有余震比较大。可是这样的窗啊，那可能就不好。如果外面有那个，所以因为老人家还说运动的话，对，因为那边真的很吵。然后你可以用出去，其实它有分两种，一种是真的可以烧，一种是插电，可是它外形都一样。不止如此，因为有图有真相，把自己想要的风格用图片与文字的方式来说明，让设计师可以完全明白他们所想的。设计师也适时地提出建议，让屋主能够实现他们心目中的理想居家。我们的心情可能一直在转变，也许两年、三年、五年、十年都有可能。可是其实秀永家具它的保用度很久，所以其实我觉得在门片上面，甚至说在它的一些五金上面搭配的五金上面做一些变换，其实可以达到很好的效果。